政治焦点来关注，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下午锁定了客家族群，前往桃园三元宫，承诺未来当选的话，要编列100亿元成立客家基金。对于蓝白合，也强调会持续的沟通，释出善意。晚间呢，也透过发言人表示，已经正式回函给柯文哲办公室。他认为自己的开放式民主初选更透明公开，更能够直接诉求民意。但是呢，也喊话，希望蓝白双方3天之内能够再会谈，讨论出彼此都能够接受的折中方式。侯友宜同线，侯友宜同线。大秀客家话，16号下午，侯友宜前进桃园，瞄准客家族群选票。一共100亿的预算来支持。但外界更关心蓝白到底合不合，毕竟柯文哲前一天才呛虾，让侯友宜选也选不上，还批评侯办提出的民主式初选没有诚意。继续的是持最大的善意、包容以及体谅，做最大的努力。蓝白合就卡在最强组合的产生方式没有共识，学者献策，民主式初选和民调站各半，双方有机会各退一步吗？金执行长就内容都已经做具体的回应。我们继续朝政党轮替往前走。面对镜头的炮火似乎没有柯阵营那么猛烈，但晚间则透过竞办发声明，已经正式回函给柯办，强调自己的方案是直接诉诸民意，更具民意代表性。反酸对于柯办的方案执行方式也有不少疑虑，例如访问过程中拒访率过高，让样本代表性失真等等，喊话先坐下来谈，协调双方都能接受的折中方案。我们希望未来3天内赶快进行第二次的会面，双方磨合协调出一个大家都能接受的折中方案。不能光看别人翻脸，侯友宜这回化被动为主动，大阵仗地邀请3天内蓝白再集合，就看柯阵营怎么接招。记者傅盛涵、刘春伟桃园采访报道。